啊，我们现在是在这个玄光寺码头，啊，在那个地方，那个又叫青龙山，那那边呢有一个石头是日月潭，我我来给你们解释一下这个人生呢会要有许多的改变，啊，但是呢我在规划我个人的人生的时候呢，我觉得我应该要再斩拓另外一个人生，所以呢我离开玉龙。 那我现在进入了这个旅行的行业，当他们脸上泛出了那个笑容，而在结束的时候，他们会讲一声谢谢毛导啊，那我这个导游就成功了，这样子。你先试试看，你先随便拉一下。我们现在在猫家庭的家，我两个孩子都是主修音乐，对，主修音乐，OK。 这个学音乐班的孩子哈、啊，的确要付出很多。不过我要感谢，还是我的太太，她的付出是最多哈、啊。我只是当司机而已。福音让我了解到呢，家庭的重要性，没有任何的成功可以弥补家庭的失败。这个就是我要传承下去的。我的名字呢，是毛凯平。 我是一位父亲，我是个旅行，还有历史的万事通。我在办公室呢待了二十八年，现在呢我是一个快乐的导游，而且我也是个后期圣徒。